一年一度国庆抢成功3天活动，今仔日6日进行成功战阵竞赛。第一天进行国中小组，来自信义乡的东湖国中信心满满，希望再次摕到冠军。除了县内国中奖报名参加以外，还有来自台中市的队伍。上精彩的部分包括社会组、乡内组、公所组，将伫第3天举办。到时欢迎大家做伙来为选手加油。抢成功活动第一天进行国中小成功战阵的竞赛，参加的队伍穿上保护的装备。并且展现气势，由乡长主持鸣枪的仪式。前方，听乡长枪声，预备，冲啊！国中小参加的队伍非常卖力，团结合作，争取胜利。主办单位表示，这项比赛已经延续举办20年，主要希望参赛者展现客家硬汉打拼的精神。我们经历了921大地震，我们要重建，我们都要上忙大兵啊，就是拼搏，要用拼搏的一个精神来去拼成功，才有可能成功。所以抢成功主要就是要发挥客家应景、适应环境的一个严苛的一个非常好的一个精神。信义乡东湖国中是顶年的冠军队伍，今年再度报名参加。希望今年当再夺冠军。我们之前就是拿公有先生的车子在推，小货车在练习。对，好，因为平常没有办法那么远来练嘛。对。所以你们都是用推小货车在练。对。学校里面也是一个多元文化，包含有客家的孩子，那主要是布农族，那还有平地人，所以我们也希望来参加国信这边的一个客家的一个文化体验。那孩子已经来前后已经参加第8年了，那一直都有很好的成绩，所以我们鼓励扩展这样的一个平台，让孩子来展现。那一直以来我觉得来参与是一种学习。另外，也有来自台中市太平区的成功国中体育班。派出牛主军来参赛，因讲顶年来看人比赛，今年特别报名体验。因为毕业最后1年，想要尝试不一样的东西。平常都是跆拳道比赛，今年来抢成功。袂歹啊，袂歹吼，有闹热无？有啦，真闹热啦。哦，你特别来看呢？系啊。很好玩，很开心。很开心。我太嗨。你说来。很开心。开心，你呢？就是玩很爽，开心，很棒，对，很厉害，系统很棒。第一次参加吗？第二次啊。14号抢成功活动进行基础要件，农特产品的展售。15號還有客家歌曲的比賽，社會組、公所組、鄉內組的成功戰陣競賽，歡迎鄉親來同樂。記者黃龍坤採訪報道。